大家好，今天聊的是《川端康成的雪国》这本书啊。当然，这个我的这个书里面有《雪国》《古都》《千纸鹤》三个中篇小说，这也是川端康成诺贝尔文学奖的三部代表作品啊。然后今天要聊雪国，因为今天北京下了一场很大的雪，外面那个雪很厚，所以我就想着今天聊一个跟雪有关的小说。之前找了那个胖木克的《雪》，然后我想胖木克的话。跟川端康成比起来的话，可能大家还是更了解川端康成一点。川端康成是我以前很喜欢的一位作家，说不上来为什么喜欢，可能是因为他的那种故事的，大家都是反正都是东方的那种，非常的细腻，非常的感伤的那种小说，所以的话，可能那时候我们都很喜欢嘛。我觉得这个东西多多少少跟每个人的那种感觉和情感的理解是有关系的。如果大家拥有相似的童年、相似的经历的话，往往可能会特别有同感。我觉得这个就是为什么我特别一直很喜欢侯孝贤的电影《侯孝贤童年往事》。我看了之后，我的朋友就很不喜欢，他觉得《童年往事》那部电影啊很无聊，没什么意思。但是我看的时候特别有感觉，因为它里面那种画面啊，全是那种，因为我是江苏人，那个很像我小时候家里的那种感觉，所以我很喜欢。所以有时候你看一本书或者看。一部片子啊，有时候就在找同感。大家找到了相同的价值观或者相同的感受和感觉的话，你就会觉得它特别好。比如说，我今天要说的这个《雪国》，它讲了一个非常简单的故事，简单到几乎没有。你可以理解成一个叫岛村的一个男的，他在东京，然后的话，他每年啊都会去雪国，也就是在乡下的一个地方，去那儿算是怎么说呢？去度假旅游，甚至顺便寻花问柳。然后的话，他在那里认识了一个叫居子的这样一个女孩，这个女孩是一个艺妓，所以这个岛村啊，就是跟这个女孩的话，他喜欢上了这个艺妓，这个女孩也很喜欢他，两个人就在一起了。也不能说在一起吧，因为这个岛村这个男人啊，他在东京啊，他是有家室的，他是有孩子的，他应该也算是个富二代吧，一个反正就是，无所事事就这样子一个男的。然后他喜欢上这个艺妓，但是的话，他肯定不会跟这个艺妓在一起的。这个艺妓，这个居子。也知道他跟这个岛村啊也没有什么结果，只是纯粹的大家就是这样子的一段感情。而这个岛村喜欢上这个居子之后的话，跟他有了一些接触啊，或者跟他有了一些，他得到了这个居子之后的话，他又喜欢上了另外一个女孩叫叶子的。这个叶子这个女孩的话，算是一个比较纯粹的。或者说是一个比较干净的一个女孩吧，她不是一个艺妓。川端康成的《雪国》这个小说的话，如果你拿到现代的思想里面来说的话，尤其女权主义来看这部小说的话，一定我们要往深了探讨的话，应该是会遭女权主义唾骂的。他认为这部小说肯定是有问题的。简单来说的话，就是一个男人他得到了寻花问柳，得到了一个女人，然后他得到了她之后的话，他还希望这个女人。精神上很高尚，很纯洁，还希望他从良。那么问题就来了，这个男人你本身也是有家室的，所以很容易得到女权主义的那个，就是，不爽，会认为这个思想是有问题的，就是我们在探讨了一个问题，关于灵与肉，这就是其实你要硬要说从这个角度来探讨的话，那么弗洛伊德的很多的理论都不遭女人的喜欢。他的很多的理论，其实从底子上来说是很贬低女性的。但是的话，他确实在探讨一个很现实的问题。这个问题拿出来说的话，大家都不愿意听。但他确实很现实，他说了很多话都是这样的。弗洛伊德关于这个问题，他也以前做过一个，我记得不清楚，记不太清楚他的原话了。大致也探讨过这样一个问题，就是说，但男人他很喜欢那种很放纵或者放荡的女性啊，或者那种很风流的女人。他们这种女人的话，他们就是非常会容易激起男人的喜欢。可是男人喜欢她，并且快速得到她之后的话，男人又会有另外一种想法，他希望这个女人的精神世界是纯洁的，就是你明明就很喜欢这样的女人，可是当你得到之后的话，你又希望这个女人是一个非常的纯洁的这样的一个女性，然后呢，你从底子里的话又希望她。是对你的，永远都是只属于你一个人的。就说到底的话，就是说，你首先希望这个女人她是一个。我们以前有一个网上的一个段子啊，说的就是说，你希望这个女人，对吧？在成为你妻子的时候，在你一个人享有她的时候，她是无尽的放荡。
但是的话，他对外的时候的希望，他是一个圣女一样的，就是这种男人的这种肉欲以及精神世界的这种掌控和这种占有欲啊，就是两种东西结合到一起的时候，就塑造了这样的一种感觉。但是这种感觉为什么只在男人身上的吗？为什么我们探讨这种问题的话，永远是以男人的角度的来说的话，这个对女性来说是不公平的。这也就是我其实有些很多话题我们一直没有探讨，一直没办法拿出来说。拿出来说的时候啊，你就觉得不公平。比如说，我们经常会开玩笑说，一个女人给男人戴了绿帽子之后啊，这个男人就失去了尊严，他就特别的没有面子，这个让男人就特别的愤怒和恨。很多网友也会这样调侃，会开这样的玩笑。但是我们从来为什么没有站在一个女人的角度来说，一个男人如果背叛了这个他的女人，我们永远只是会觉得这个女人是个可怜的对象，她是被欺骗的对象。我们为什么从来没有从女人的自尊这个角度出发来探讨女人在受到了被男人背叛之后的这种感受呢？这就是男人和女人在这个方面的话，他不能叫不平等，而是说男人和女人在这方面的话，精神世界的话，出发点和诉求点会变得不太一样。这是一个非常的，你要探讨起来，它是个非常遥远的、非常悠久的，没办法一下子说明白的这样一个话题。它拥有，它是人的意识里面的底子里面的很深层的这样的一个东西，它是经过几千年甚至上万年的话，人的行为最后一代一代遗传下来，男人和女人在某些地方他们的那种感情的诉求点，它就是不一样的。川端康成的小说的话，一直以来他的这种小说的话，一他的小说啊比较接近于，故事内容非常的极简，很简单。他的小说相当于什么呢？就相当于我举个例子啊，日本的话，我拿电影来举例子。有一种电影的话，它是非常的剧情啊，跌宕起伏的，非常的，让你看起来之后很有张力的，很有那种剧情感的，让你看起来很刺激的。而还有一种类型的电影，譬如说小津安二郎的，譬如说北野武的一些电影，或者说柿之裕和的，他们的电影啊，剧情啊特别的简单，没有什么内容。你比如说小津安二郎的有一部电影叫《晚秋》还是什么，我忘了，不太记得了。他就讲了他的女儿要出嫁了，他的爸爸因为女儿要出嫁，他觉得很难过，就讲了这样一个事情，很简单，很简单，就讲了这样一个，父亲跟女儿的这种情感，没有什么内容。你小津安二郎的另外一部片子叫《我出生了蛋》，这部片子特别的，是个黑白片了，很早很早了，大家看的话没兴趣看。但这部片子讲了一个非常简单的故事，就讲了一个孩子对他的父亲啊，有着一些生活上的崇拜。每个孩子都会崇拜他的父亲，觉得他的父亲很伟大。但是有一天，这个小孩上学的路上啊，看到了他的父亲跟他的领导在一起啊，他父亲完全变了一个人，变成了一个非常的势利小人，然后帮领导提包，然后逗领导笑，就像一个小丑一样，在领导面前点头哈腰的。这孩子一下子对父亲的形象啊，就是再也没有了。他心里充满着恨，他觉得他父亲怎么能变成这样子？然后晚上回家的时候，他跟他父亲吵架，就这样一部默片儿，非常简单，就讲了这样一个故事。但是这个故事一下子就特别的说不上来的打动人，他讲了人的成长过程中，人为生活被逼无奈，最终变成了另外一个人。而这种东西他不需要表现出来，他是人的生活中成长过程中一些必经的阶段。但是小孩子他不能理解这些东西，他觉得他在家里父亲是一个很伟大的形象，但是有一天被他发现了，原来父亲在外面跟他的领导在一起的时候，原来是另外一个形象，特别的猥琐，特别的那个变得特别的矮小。特别的变得让他的不喜欢，但是他并不能理解父亲他的生活走到那一步的时候，他要为了养活这个家，为了等等所有的东西啊，人不得不变成那样子，这一点是孩子不能理解的。但是终有一天，他也会成为他的中年，于是他也会能理解这些东西了啊。这就是小津安二郎的另外一部片子，叫《我出生了》，但后面有一堆省略号啊，就讲了这样一个简单的故事。很多的日本文学，包括三岛由纪夫也是啊，有很多的日本文学就是，会他的剧情啊，这种讲述东方美的这种感受啊，就是都是这种感觉的，非常的平淡。这个川端康成虽然也是在诺贝尔文学奖，人家的评委会给他的那个评语也是说了，他会用了西方的现代主义的写法，但是的话，他融合了东方的美学。这里的所谓的东方的美学，我更愿意理解成就是更加像是中国的美学，因为日本还是深受中国文化影响很深的，所以的话那种东西啊，你看川端康成的这种文字的美啊，虽然是翻译过来的，但是你或多或少还能感受到那种东方的那种禅意，以东方的那种物哀。什么是物哀呢？物哀就是你比如说《红楼梦》里面的林黛玉，
对吧？葬花吟，他天天的，他连花瓣他都要埋葬，就是看到那种秋天来到了，或者看到一些那种冬天来了，很多虫子已经开始死了，然后或者看到花落下来了，或者看到树叶落下来了，人会感到悲哀。随着这种季节，这种在南宋的很多宋词里面，你常常都能感受到那种南宋的那种宋词的不安呀。然后日本的话，他们的那种古典文学也深受这些影响。你像日本的《枕草子》里面就讲了很多的这样的小故事，包括日本的一个很有名的一个古典文学叫《源氏物语》，好像叫子时部写的，它里面也是讲的这种物哀。就这种东西啊，它属于东方人独有的，就是中国人和日本人啊等等，对这种东西的理解啊会更加的深刻。就是东方人的那种腼腆、那种内敛的里面所感受到的，对我们把很多的情绪和感情啊寄情于山水、树木、丛林或者一些物或者一些，或者一些人身上，然后以此的话我们来表达自己的感受。他什么宋词里面写了太多这样的感觉的东西了。这个是川端康成的一种文学的形式。这种文学形式对于现代的人来说的话，对于我们现在来说的话，很多人看的时候是很吃力的，也是看不下去的，因为它有点乏味。然后其次的话，川端康成确实他从小的整个的，从小的话他是运气比较糟糕的一个人，所以他整个童年是很不幸的。他的父母死得很早，在他几岁的时候，他父母就已经过世了。后来他是跟他的爷爷奶奶，可是他的爷爷奶奶之后的话，我没记错的话，在他十几岁的时候也又去世了，然后他也有一个姐姐，后来也去世了，也在十几岁，反正就在这十几年左右里面，他的家人全部都死了，然后的话，他后来只能寄宿，后来好像也从军，等于说川端康成的整个的童年非常不幸的，所以他的很多小说，他的早期的小说风格里面啊，就有对这种爱情的这种爱啊，极度的这种渴望，所以他的很多小说里面啊，他在中期的时候写的很多小说全是这种。想讲艺妓的，他的什么《千重子》啊，他的《雪国古都》《千只鹤》《伊豆的舞女》等等啊，写了很多的这样的这种感觉的，或者底层人民的，底层的生活的这种女性的，他描写了很多女性。他的小说大多是以描写爱情的，但是其中到晚期的时候，他的很多描写的爱情比较畸形。具体是哪一种畸形，我就不在这里不详细说了，因为说出来我怕这个。不太好。《雪国》这部小说里面的男主人公岛村，一个东京来的一个富家子弟，他来到了雪国这个地方，然后在这里认识了一个艺妓，他得到了这个艺妓，这个艺妓也很喜欢他，每次喝完酒啊，就来到他的那个下榻的酒店跟他在一起。然后的话，这个岛村的话也挺喜欢这个艺妓的，可是这个岛村他喜欢这个驹子的这个艺妓啊，仅仅是从是，可能是从肉体上喜欢他。而他的精神上，又希望他又喜欢上另外一个叫叶子的这样的一个女生。那个女孩不是艺妓，但是那个女孩在这里面其实你可以理解成，叶子啊是驹子的一个化身，是他抽身出来的这样的一个形象。这个川端康成也介绍过说，像驹子这样一个艺妓啊，是现实中有真实的原型的。它是可以真实的，但是的话，像叶子那个女生啊，说白了就是她臆想出来的这样的一个角色。所以的话，她这种臆想出来这样一个角色啊，最终的话，叶子这个女孩在这个《雪国》这个小说里面到结尾的时候，也是被一场大火给烧死了。所以的话，那只是一个她想象出来的一个精神世界上的一个很理想的这样的一个假象，它并不是真实的。所以她最终你不会得到她的，永远不会得到她。这就是川端康成《雪国》讲的一些故事啊。这个故事的话，探讨起来其实特别的深刻，而且探讨起来的话，会有很多的观点啊，并不被绝大多数人认可，甚至会产生很多的大家的，理解上的一些分歧，以至于会一旦理解出现偏差的话，很容易被别人诟病。所以我就不细阐述《雪国》这部书它的想要表达的东西。最后的话，我只能用更加现代的或者西方的爱情观来说我们现代人的一些爱情的一些价值观嘛，就是说，如果你选择爱一个人，并且你需要约束对方，需要对方做到一些你的精神世界想要能达到的一些东西和层面上的时候，那么你首先自己要做到啊，这个就很简单了，对吧？这样的话，大家都是公平的，不会有人会因为此而感到就是说责难，要不然的话，很容易很多女权主义会说这个男人是个渣男啊，对吧？你自己在外面。对吧？白嫖，然后的话，你还试图你白嫖的时候，这个别人还要达到你的精神世界的需求的那个样子，你凭什么呢？对吧？很多人会觉得，
你自己是有问题的，你这种男人是有问题的，对吧？你既得到了人家的身体，你还希望别人从良，这就很奇怪。所以的话，我只能说用现在的爱情观来说的话，我们就是说，像《雪国》这样的一部小说的话，可能并不被大家所认可。但是的话，它毕竟是一部小说。这一期的小说《雪国》就介绍到这里。